警官，你可别太大意哦。乔克，你可别太大意喽。小羊，你有没有受伤啊？肚子应该超级饿了吧？真是的，爸爸，你就是这样太担心了。因为其实我……可是，爸爸，还是很谢谢你拼命救我。只不过挂轴不小心被烧掉了，这样的话你应该会被警方开除吧？哼，对我来说最重要的宝物就是小羊你啊，我不会后悔。哎，警官，你不是早就知道挂轴没事了吗？那个，其实挂轴变成这样了。啊，上面还有一模一样的画作。为了能够以防万一，之前先请作者画了一样的画。什么嘛，害我这么担心，爸爸。小羊，对不起啊。那么这次宝物我就收下了，交易完毕。别跑，乔克。爸爸，你怎么了？你不用追上去吗？没关系的，今天晚上爸爸只想好好待在你身边就够了。爸爸，好了，回家吧，妈妈还在家里等我们呢。小瑶，今天的鬼山警官为了小瑶小姐真是拼了老命追坏人耶，真好，这就是妇女。说的没错，我还真羡慕小瑶呢。你说什么？我什么都没说。什么？我要尽全力逮捕你。不会吧，休想逃走。真的假的？乔克，这一次你别想逃。不要，我来了。乔克，我抓到你了。爸爸加油啊。谢谢小瑶，爸爸会继续加油开玩笑的吧。鬼山警官，祝你愉快。乔克，给我站住，我不会轻言放弃的。乔克，一只魔杖，仅次于我超强壮的能力。两个相亲相爱的兄妹，干嘛召唤这种怪能力？麻烦你给我一个好理由。一半超能力，没有双拼超能力就没意义。双倍的麻烦，仅次于我豆豆大师的神奇能力。全新卡通双拼英雄，4月1日中午12:30开始，在卡通频道。他爬楼梯很轻松，好羡慕。连走路都不舒服。你那么灵活，是吃葡萄糖胺吗？不是，医师都叫我吃保洁。白兰氏保洁胶原锭，它含有专利成分 UC2， 舒缓不适，行动灵活，效果比葡萄糖胺更好。而且它是三效复方，润滑、修复、稳固。我自己也有在吃。我每天只要吃这一小颗，多靠保洁胶原锭，让我退休之后尽情享受生活，多彩多姿。我听邻居说他吃了很有效，我想要买，怎么订呢？阿姨，白兰氏保洁胶原锭有高达90%的试用满意度，电话订就可以了，我帮你宅配过去哦。有保洁，想去哪就去哪，买两盒送10天份，优惠最多再8折。快拨打0800-864-077。美丽光有外表可不够，牙齿更需要美丽，但只靠刷牙不能真正干净，你需要德恩奈清新。